《爱探险的 Dora》是一部美国的儿童教育节目，女主角是七岁的 Dora 和小猴子 Boots， 他们每一集都会探险并前往目的地，在过程中会打破第四面墙，要观众帮助两人克服路途中的各种难关。接下来要说的故事来自 Creepypasta。我的儿子叫做盖瑞，他非常喜欢看卡通，不管电视上播什么卡通，他都会兴奋的手舞足蹈。作为一位母亲，我必须监督他在看的卡通是不是合他的年龄。通常除了过于暴力或具性暗示的卡通外，我都不会干涉太多。我有一部卡通是适合他的年纪，但我就完全禁止的，那就是爱探险的 Dora。 虽然它是一档儿童节目，可是我永远忘不了那天所发生的事。2013年8月9日，那时的盖瑞年仅5岁，可是在他的房间里却有自己的电视和 DVD 播放器。由于我和丈夫已经把一些频道给锁上了，所以并不担心他会看到什么不该看的东西，但是这也造成了许多不便。盖瑞时常会跟我抱怨电视节目太少，为了解决这件事情，我会去家里附近的 DVD 店逛逛，直到我找到适合他的 DVD 便会将它买下来。而这天我挑选了一张名为《爱探险的 Dora 地图历险记》的 DVD 给他，我将 DVD 交给他后便去准备晚餐了。不一会儿，当我准备好晚餐到房间去叫他时，他面露难色地和我说，妈妈，我觉得 Dora 很可怕，我不想再看到他了。我觉得很奇怪，但他的表情不像是在说谎，于是我花了一整个晚上在安慰他，并且告诉他这一切都没什么好怕的，直到他爬上床进入梦乡为止。接下来我必须看看这张 DVD 里到底有什么东西让盖瑞那么害怕。当我将 DVD 从播放器里取出来后，发现整张光碟都是黑色的，上面还写着请勿向公众发布。我感到非常疑惑，为什么光碟上没有 Dora 的图像，反而写着这种警告标语。抱着这个疑问，我将它放入电脑中，画面出现彩条讯号，大约30秒后转为全黑，随后便是熟悉的片头曲。虽然音乐听起来很正常，但画面却很奇怪。破旧的门缓缓地打开，桌上放了一张求救的立牌，上面写着，为什么没有人和我说话，快救救我。房间的灯忽明忽暗，橙色的坐垫被换成了剥下的人皮，而故事不在森林发生，一切从一座废弃的城市开始。就像你会在恐怖游戏中看到的场景一样，天空是浅灰色的，街道上布满着尸块和干涸的血迹，唯一能听到的就是人们痛苦的呻吟声。画面慢慢拉近，直到穿过一栋破烂的房子， Dora 和 Boots 在一个灰暗的房间里小声地谈话。 Dora， 我很害怕。我也是，但我们很幸运的没有像父母那样变成恐怖的怪物，我们很幸运在父母变成僵尸前就杀了他们。随后一声来自丧尸突破防线的巨响让两人不得不移动，两人跑到森林后用着平常的语气向观众说道，我们已经没有多少活下去的机会了，不是被僵尸吃掉就是感染病毒，除非我们能到达避难所。当我们不知道该走哪条路时，该向谁寻求帮助？请说地图。
当地图准备出现并唱歌时，画面被切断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些残破的恶魔雕像和奇怪的经文。当一切停止，两人到达了一座桥，我们到达了巨魔桥。此时画面上出现一段文字，在印度的小村庄发现了一种病毒，它以飞快的速度感染了整个亚洲及欧洲。下一秒， Dora 和 Boot 开始尖叫和奔跑。 Dora 边奔跑边向观众问道，你可以帮我射杀僵尸吗？请说射击。接着 Dora 用枪把僵尸通通杀光，其真实的画面令我感到害怕。但是僵尸并没有因此变少，反而因为枪声而聚集在一起。 Dora 开始怪罪观众为什么刚刚让他射击，不过在画面转黑后，他们又平安无事地到达一座森林。我们到达了幽灵森林，幽灵森林里可能会有可怕的蝙蝠和怪物。话才刚落， Boot 就被一只恶心的怪物抓了起来。它有着蝙蝠的翅膀和沾满泥土的毛皮，脸上戴着破碎的面具，胸腔大开并露出肋骨，齿缝间隐约地渗出鲜血。不，请说捣蛋鬼别捣蛋， Dora 疯狂地大喊着，但 Boot 就像是看穿一切般向 Dora 发出怒吼，你在做什么？这愚蠢的东西在这里不管用，快救。怪物咬开了 Boot 的头，并发出了令人作呕的咀嚼声， Boot 就这么死去了。此时画面变成黑色，电脑里不断传出皮肉撕裂、咀嚼和 Dora 的惨叫声，声嘶力竭的尖叫持续了好一段时间，直到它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微弱。我们成功了。Dora 的声音毫无生气，而画面则显示他们来到了地狱。你最喜欢哪一个部分呢？我最喜欢怪物用力拧下我的头的部分，而我则最喜欢怪物硬生生地把我的四肢扯下并咀嚼的部分。接着两人跳进了一个火坑。谢谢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们一定无法做到。现在你知道为什么我绝对不让儿子看爱探险的 Dora 的原因了。那你能每天都来这部影片跟我讲讲话吗？快救救我。